当我们去做更进一步的检视的时候，会发现这些调试方案或者是行动计划，有很多是为了要去争取资源的行动方案啊，其实跟这个不是很有相关。所以如何去被提出来检核，是一个必须要去面对的问题。因为我们看到的是，整个台湾北部8个县市是一个非常人口稠密，而且是重工业、工商业非常重要的地方。实际上，它的不管是都市计划的人口密度，或者是人均可支配的所得，乃至于总用电量，都是我们在台湾很重要的一个区域。所以在未来，尤其是面对气候变迁的威胁的时候，势必是要有一些新的热点。那我们现在大致上提出3个领域来看这个问题，一个是集水区的课题，好，从这个都会区来看，集水区也是一个。那另外一个是海岸地带，包括因应海水面变迁，这些都是我们碰到的一个课题，尤其是国土被侵蚀的问题。那另外一个就是整个都会区里面，所以从集水区到都会区到这个海岸地带，很多朋友跟我说，林老师你可能还少考虑到一个就是乡村的问题。好，那这个乡村问题我们暂时是把它放在流域的课题里面在思考。好，所以这些都会区的调试跟我们今天的主题是很有关系的，因为在未来用水的不均，生活跟产业需要用水，包括洪患，包括缺水，包括水污染的问题。那另外的是，包括像都市的热岛效应，如何在这地方减少，如何让我们的对用电的需求能够均散分配到替代能源。好，那这些都是主要的课题。因为当我们在反对核能发电的时候，我们是不是有一套更完整的发电的体系跟这个使用，可能都是我们必须要去思考的一个更进一步的地方。否则的话，单单是反对核能是无济于事，因为整个国家的发展还有需要很大的挑战。好，那另外的是从流域治理的概念来看的话，水资源的维护，乃至于维生系统的维护，对我们来讲更重要。那对很多的单位，像水土保持局，他们做的水土沙的防护，乃至于说这些公路工程的这些设施的开发，那可能都是在未来必须要去面对的。从刚刚阿里山公路的例子，我们大概可以理解到这些问题，它可能对我们的影响，其实尤其是区域的发展是更是明显的。好，那至于说海岸地带也是一样，我们发现到北部这么多的县市，它的海岸线长度其实是非常长的。从这个地方可以看出来，还不算宜兰就已经有200公里左右的这样的一个距离，接近我们台湾的1/6。如果再加上宜兰，可能接近1/5的这样的一个长度。那这些地方，有一些是有环境保护的议题，像桃园的藻礁；有些是有海岸侵蚀的课题，像我们宜兰的海岸，其实在后退。但是也有一些地方是面对的海啸可能的威胁，是我们如何面对？这个是我们可以来考虑的。另外的是像有些我们在台湾的做海捕新生地的这个开端，就是在新竹、香山这些海捕地。那这些海捕地的利用，在未来如何取得平衡跟这个国土的消长，可能都是我们必须要先去预防的。所以这几个课题是我们今天看到的一些议题。那我们也看到，我们国家有很多的单位不断在努力，把这些资料慢慢的建制起来。但是建制的过程里面，我们可以看得到，有很多的平台是我们觉得必须要更开放的心胸，去让大家一起来分享这些资料。我觉得美国给我很大的一个冲击，就是他们的国家利用国家的资源所得到的这些资料，他们都是公开来跟大家分享的，甚至到全世界的资料。所以这些如何我们用更开放的心胸，把大家变成一个伙伴关系，正如我刚一开始跟各位报告的，其实是一个
重要的议题。所以这个也是我们必须要努力的。那像国外的资料也是一样，除了我们看到有很多的像这个 IPCC 这些单位，乃至于世界银行都有很多分析的资料。可能各位会关心的是12月份在巴黎要举行的 COP21 这样的一个会议，究竟会对全世界带来什么样的影响？但是我们看到了，包括 UNEP 他们所做的这些测站里面，其实对很多的情境的模拟，是我们台湾的伙伴相对比较陌生的。然后其实这些很多的国际的这些资料库在这里也显示，对岛屿的国家来讲，它如何去面对因应，其实对我们台湾有很多的可以启发的地方。所以如果有机会的话，我觉得各位可以去多多欣赏一下。好，那如果说我们再把我们的视焦点放回到我们的都市的课题来讲的话，那可能有一个课题是可以跟各位先分享的是河口。这个是各位可能很清楚知道，这个是我们的淡水河口。淡水河口里面左岸有一个污水处理厂，就是这个。这个是我们的污水处理厂，这是淡型消化槽。在这个地方，那同样的这边是淡海。那我们在国家6年发展建设里面，淡海新市镇是一个很重要的发展区域。我常常觉得我们的土地利用有时候会有一些奇怪，或者是不是经过很好思考的一个发展的方向。那其中一个以淡水河的左岸来看的话，各位看到这个淡型消化槽从这边过去，当然在新建的过程中，这里引起很大的一个争议是这边是所谓的13行文化的遗址的所在。那后来经过中研院的抢救考古以后，所挖出来的金银铜铁器，现在大概都在不是在13行博物馆，都在中研院里面。那13行博物馆其实都是，我不应该说都是假的复制品的，但是这个是有点可惜哈。那如何让这些地方能够比较被关注到？其实我们一般社会大众不是很了解，但是我其实，在24年前回到台湾的时候，正好这个地方正在化解，所以我有机会带着学生在这地方做实验，我们去发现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过去以前到现在为止都是所谓的细湖的地形，所以当你观看下去的时候，大概有4米深的那个蓝色的棉土都在这个地方海湾的环境，所以就在这海湾的周围，就是中研院发掘出来的炼铁厂，他们在炼铁砂的地方，就在这个西湖周围，表示这个西湖还有它的墓葬地这些配置，都跟过去的古环境有很大的关系。其实你现在都看不到。我们在这个地方也做了一些专探，了解3000年前这地方其实通通都是海水，都是海域。后来慢慢淤积以后，就形成了好几个考古遗址在这地方。700到1700年前的人是活动在这个区域，它更早是更靠海。靠到海边路上的时候，就是我们的一级古迹大粪坑文化遗址。那这些文化遗址是6000年前的文化遗址，跟现在当然有不同的高度的差别，但是年代也有差别。主要原因是地球不断在隆起，海水面在变迁。但在这里面，我们就发现到这段的海岸是一直在后退。原来这里早期在军事管制的时候，这地方全部是很高的沙丘，也是我们很重要的炮阵地。现在当然全部被侵蚀的差不多，你也看不到太多的这些遗迹，但是你还是可以看到一些端倪哈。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因为这上面通通都是沙丘，然后后来在炮阵地就盖在沙丘上面，作为守护国家首都圈的第1道防线。实际上目前海水面正在侵蚀这个地方，但是各位可能又发现这个地方好像又在堆积。是的，因为我们发现到，自从做了这个巴黎港做完了以后，这地方从后退又在堆积，所以
还非常值得我们继续去了解这个地方到底将来会如何。不过堆积的倾向可能是会持续，但是相对的，我们又在另外对面又做了一个这个淡海的港，所以如果很多人会到那边去玩，但是对我们来讲，淡水河口已经是被做了很高度的人工化的这些地形所钳制。那目前正在做的是一个淡江大桥，跨过这个，要通到我们的这个机场，还有我们的巴黎港这样的一个交通动线正在兴建中。当然我们会担心破坏地，但是更怕的是，其实在这未来很多松散的土壤上面，如何去架构这些刚性的建筑，可能需要更多的力气。所以看到这个建筑费用就一直在增高。所以这个河口是一个我们要面对的课题，就是它的侵蚀堆积究竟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包括这里有一个我们台湾有22个自然保留区，中间有一个这叫蛙子尾自然保留区。原来是一直在侵蚀的时候，我就在想，这个可能会不保，以后这整个自然保留区红树林一大片的红树林会不见。但是因为盖了港口以后，突然发现它开始淤积，所以现在这地方反而是一个沙嘴，很大的沙嘴，然后很多的风帆船的这个活动就在这个地方进行，所以这个是一个看起来目前暂时是淤积的状况。不过在面对气候变迁的影响之下，各位可以理解，如果海水面持续上升，或者是极端气候像暴潮的影响，这些地方其实会受到相当程度的冲击。前1、2个礼拜的台风，上个礼拜的台风，各位看到报纸一直在报道的是东深海洋的这个旅馆进水。其实那个旅馆在盖之前，我就跟他们讲不要盖在那里，我说盖在那里你一定会遭殃的。那他们不信。到去年我去看的时候，他们告诉我，就地方政府一直告诉我，他们一直要争取要盖一个海堤。那海堤还没盖，那个地方就进水了。同样的，美丽湾有类似的这样的问题，在我们的这个3元一样的道理。那这个地方也是，我们看到的是我们国家花了100亿在盖的这个污水处理厂，其实相当程度的会很担心它有一天会泡在水里面，一样的道理。那我们究竟如何去面对这样的课题？是不是要加高海堤，还是我们在未来的土地利用管制上面，大家应该想办法找出一条更严格的路去面对我们国土的开发？否则的话，我们有再多的钱投在这里面，可能都会泡汤。意思是这样。这个是刚刚提到的我们的自然保留区，各位可以看到这很茂密的红树林，对不对？那这个红树林旁边就是一个退潮时候的水域，这个水域上面很多船，这个船就不是尖底的，都是平底的，因为它因应的这样的一个水域活动，水域的环境在这个地方活动，所以它是必须要用平底的船，因为它们的潮汐变化很大。那这个地方是自然保留区，可是它为什么可以允许这样的活动在这边活动？主要还是因为这自然保留区设置之前就有这些活动在这边进行，所以没有说设立以后就把人全部赶走。主要原因在这个地方。那我们曾经在这地方做过长期的监测跟调查，就这些路，包括有水泥道路，其实都是非常破碎的。台风过后，这些刚性的路就会常常会损坏，所以这也是一个我们国家发展的过程里面，我们如何看待海岸地带，如何去利用海岸地带，一个很重要的课题，就是你是不是有足够的知识去理解。我自己在这地方设了一个监测站，在这地方设一个监测站。台风前，我知道我必须要去维护，就开着车子从这条路一直冲过去，因为有一段路进水了，我怕我的排气管泡在水里面，就一直冲过去，把我的仪器维护好了以后，再赶快开车离开。等到台风过后，整个仪器就泡在水里面。不过我们其实蛮高兴的，因为那一次的
台风我们记录到整个潮位的变化跟风速跟这些所有的资料，但是那个资料还好没有被水带走，因为钢丝绑在那个水里面，把我们的仪器救回来，还可以把资料取出来，不过付出很大的代价，是类似这样的一个环境，其实还真的值得我们继续再做更深入的了解。各位可以从这地方看出来，其实我们的海岸地带是很脆弱的，因为这些淤沙都是跟着大环境在变化。那同样的，从另外角度来看，从观音山以下这个自然保留区的位置，大概就这样。这个河口在未来可见的未来，势必是我们要非常关注的焦点，也就是我们的河口的地形跟它的土地利用，至于各种的保护区。那这个例子不是个案，因为这个淡水河这是左岸，在右岸有一个红树林自然保留区，再更内陆一点有一个关渡悬梁关渡的自然保留区。同样的，我们的南部像曾文水库冲下来的这些泥沙，在曾文溪口北边有一个台江国家公园，再来是云嘉南国家风景区，这些地方在它们的变迁都会让我们理解到，在可见的未来，我们有很多挑战的地方。所以从这样的一个环境，如果没有灾害的时候，它是一个看来很和谐的环境。但是在居安思危，如何让这些地方都能够避免未来灾害可能对我们的影响，可能我们必须要更高的警觉。比方说，以这张图来看的话，这边这个淡水河的左岸是不是需要提防？是不是需要将来禁止这样的一个高楼层的开发？都是我们必须要更进一步去思考。否则的话，我们这个国家有很多的机会会这样就泡汤，尤其是很多生命财产的安全会跟着就消失。所以对都市的安全来讲，一个适当的管控是必要的。以这张图来看，这是一个捷运站，在红树林附近，这边是竹围，那这样的一个红树林，其实各位可以看出来，在靠岸边的地方，尽量减少土地的开发，而在另外一边，才比较进行比较密度集中的开发，无形中减少了大自然对我们的威胁。如果各位早期知道我们的淡水河红树林自然保留区，就是因为早期本来会在那地方省都督局有一个开发计划，后来把它改变成在中研院植物所的几位教授的这个努力之下，把它改成所谓的自然保留区。我们现在可以看得出来，其实这样的一个态度是比较健康的因为我们没有太多条件去做跟大自然挑战，所以缓冲区的概念是我今天想跟各位分享的。因为面对着一个极端气候，我们其实没有太多的条件，所以类似这样的一个高楼层的建筑，其实它应该更往山边去开发，而不应该是在海边。所以这个是在未来可能都有在考验的。同样的，各位也可以看出来，一边是比较自然的海岸，所以还有石户，这些想要去抓鱼的；那另外一边全部变成人工的海岸，这是在淡海。后面的就是我们讲的淡海新市镇。其实这个新市镇的开发，不是在我个人看来，区位上面可能是不得不的选择，但是当它上面是要开发，就把这个所有的零线全部用推土机推变成一块平原。它本来都是冲积扇的这种地形或河谷的地形，就先变成一片平原。那在这个尾巴靠海的地方就变成垃圾掩埋场。但是将来这个垃圾掩埋场可能造成了海岸的污染，可能我们是不乐见的。所以在未来如何去面对这个问题，可能还需要我们这一代人的智慧。就像基隆的八斗子，现在各位看到很多放风筝的地方，以前是很漂亮的海石平台，结果就堆了2、3层楼高的垃圾，现在垃圾里面的东西不断在跑出来，包括污水，包括里面的这些污染的物质。这个对基隆市来讲，我觉得这个是一个癌，但是对基隆市民来讲，他是不是有足够的认知？对基隆
着气候变迁，这些垃圾是不是将来很快的会跑到海里面，污染他们的海域，可能都是必须非常迫切的去了解。各位知道，我们的南港垃圾掩埋场，台北市政府才花了12、13亿把它全部挖掉，结果挖掉的东西一部分跑到这个，应该不太好意思讲，就是跑到我们的巴黎国际港去填海，填海。其实我也蛮担心以后那些会有污染的问题。但是整个来讲，我们其实已经知道垃圾的处理应该是要非常小心的，尤其对国土规划来讲，像这块地方作为垃圾掩埋场，实在不是一个好的国土规划。好，所以今天我们看到很多的淡水河口是有这样的一个特色。在都市的发展里面，到底哪些地方是淹水区，哪些地方是受到容易赶潮的地方，哪些地方我们必须要去做缓冲区？其实这些资料是在我们这个世代应该要好好的去研究了解，让这些国土规划的课程能够落实。但是我们看到的一个课题是，很多的地方政府可能会受到很多的压力，而放弃了原来应该有的专业。比方说，我们现在会有一个叫做这个容积量容积，所以每一个区域它都有一定的容积的承载，但是现在还可以容积转移，还可以容积的这些奖励，所以到最后变成很多不适合开发的地方，它的容积都特别高。好，那无形中也对自己跟未来都造成一定的危险跟威胁。好，这个是一个比较令人感到难过跟威胁的地方。我们现在如果把我们的视觉焦点移到我们台湾南边，从淡水河口到曾文溪口，那这是另外一个课题，因为我们看到的这是一个土地图，也知道以前的这地方安平古堡在这个地方，那各位可以理解到这边现在以前都是沙洲跟溪湖的所在，现在都变成了才300-400年的光景，它就全部变成陆地的一部分，也是我们现在很重要的活动的地方。那这样的一个海水面变迁的过程里面，当然我们获得了很多的利益。从这个清朝以来，300-400年来，你会发现到从1624年这个荷兰开始在这地方开发以来，它的整个海土地在溪湖、沙洲慢慢的在演变。那其中有一个过程，除了我们看到的荷兰的郑成功时代在开发之前，还有一个就是曾文溪的这个开辟。好，那曾文溪，尤其是曾文水库，在1973年完成以后，拦截了大量的泥沙，让这些地方的土地地形又有慢慢的被这个后退的问题。所以这个是一个我们觉得在未来可见的未来必须去面对的课题。其中我们看到的是这样子，因为海水泥沙供应减少，所以海水不断在侵蚀我们的海岸。所以在侵蚀海岸的时候，原来的沙洲它不断的被往后退，然后慢慢的国土意思就是说国土慢慢的减少。但是原来的盐田的所在地，像这个是一个很漂亮的伞形盐田，好，那本来应该是很漂亮的伞形盐田，结果慢慢的土地后退以后，它就被一个堤防盖住。那目前这个伞形盐田也没有再发挥功用。这个聚落本来是以盐田为主的一个聚落，慢慢的也形成了另外一个渔村的聚落，失去了它原有的功能。但是它如何永续生存在这个地方或永续发展，靠着这个海的资源，或者是说渔温的资源，可能都是在未来必须要去挑战的课题。那我们看到的是政府原来规划这个地方是叫做国家风景区，希望发展观光活动。现在是慢慢把这个地方大概放到这里，叫做国家公园南边。这样的一个土地使用的改变，其实除了宣示作为
一个保护区为主的开发，或者是保护区为主的一种经营管理的理念。其实，在某种程度是应该被支持的因为我们觉得这样的一个土地，真的必须要被小心的规划跟管理，否则的话，我们没有太多的资源去做更多的土地的管控。那我们也发现到，这些沙洲跟矽谷不断在变迁中因为国土不断缩小，地方政府常常会要求中央政府补助在这地方建海堤，那这个费用通常都是以亿计算。可是其实这些地方是非常脆弱的海岸，你如何利用你的新的工程管理的概念去做好这些海岸侵蚀的避免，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课题所以我们看到的虽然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像这个清昆生，它就是一个渔港，慢慢的小聚落，也看到了盐田的这样的一个设施。这个盐田原来设计，我觉得是非常好的设计。这边海域水多的时候，就把它在这个地方曝晒，蒸发了以后，体积比较小的引到比较小的这个格子里面，然后慢慢的蒸发到最后到这个地方再一起收成，把这个盐收起来，是一个跟设计非常好的一个概念。不过目前为止，这些大概都已经失去它原有的功能。但是我们碰到一个课题是，这地方区域的呈现，让这些尤其是从嘉义、东石往南、布袋一带，几乎所有的渔温现在都是泡在水里面，失去它的功能。所以这些地方如何重建它的功能，包括从保育的角度，或者从观光发展的角度来看，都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各位听过这个台塑六轻所在的云林，其实云林的海岸线有3/4是被台塑六轻占据，剩下1/4就是所谓的口湖、金湖一带，常常是淹水地区所以这些湿地如何被赋予它的生命，其实是一个很大的挑战。而那些现象趋势如果没有继续被我们了解跟更小心的去开发的时候，有很多的海岸工程其实会发现到最后都泡在海里面这是一个例子我们看到的一个方式就是里头的沙洲，它不断在往内陆移动。那各位常听到的黑面琵鹭所在的活动的范围很多是在这个地方。黑面琵鹭，其实它利用离岸体的方式，可能是一个比较生态的工法来处理，而不是用这个动辄用数以亿计的这个海堤在修，因为你这些都是很软的沙、流沙、漂沙，那你如果用工程的硬性的手法去处理，其实有些地方保护住，但是有些地方反而会被侵蚀掉所以常常会发现工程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所以在的会告诉我们如何用我们的智慧来处理